要是治不好你的肺，我给你包退。为什么女人不敢让男人多喝枇杷秋梨膏呢？很多人都知道，多喝秋梨膏是特别好的。人到中年要少喝饮料，少喝酒。这是今年刚熬制的秋梨膏，过了这个时节，你就喝不到这么好的枇杷秋梨膏了。现在下单不到1杯奶茶钱，够全家喝半年了。里面含有枇杷果、秋梨、菊花、罗汉果、百合、甘草等8种原料，是坚持按古法手工72小时熬制而成的，真的喝得到的正宗口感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千万不要等到深秋了再喝。现在刚入秋，建议每天早晚来1杯，好喝又健康。关键现在厂家直接发货，有需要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了。如果你半夜总是喉咙干，建议你每天来1杯。如果你经常半夜起来喝水，建议你把它当茶喝。这个就是无数粉丝复购的枇杷秋梨膏，它是精选当季新鲜大5星枇杷，搭配梨、罗汉果、甘草等优质草本，老师傅古法手工熬制，10斤优质原料才能出这么一罐膏。每一罐都是这样，色泽透亮，能拉丝，喝进嘴里满满的枇杷和梨的果香，营养又健康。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喝着都特别不错。早上来1杯，一整天都很清爽。喜欢的朋友赶紧多囤一点。